好，我们继续再来讲。那么我先跟大家讲啊，就是因为我们今天的时间并不多，我只能概要的讲啊。那么你们要回去，要好好的深入缘起、思维缘起、善观缘起，那么对你们这一生以及来生肯定有很大的帮助。不管你们要求解脱、要成佛还是要往生，你都必须要了解缘起，你都必须要知道，至少这一生可以正确的思维缘起，非常重要。不管你是修南传、北传、藏传的，都不离开缘起，因为佛法的核心就是缘起。所以今天听了之后，因为我们的时间没有办法跟你完全做详细的解释，但是我会做概要的解释。好，我们现在先来讲，先讲什么是缘起啊。那么先看这里，什么是缘起？缘起最简单、最简单的意思就是三个字，叫做此故彼。此故彼，大家要记得啊，此故彼，此故彼啊。详细的讲叫做此有故彼有，此生故彼生，是这样。这个是生死流转的部分。那么我们说过，佛法的重点，佛法的重点其实它告诉你什么实相，生命的实相。这个宇宙里面，这个我们现在所能够知道的一切法里面，通常我们把它分作两部分，一个叫做现象，现象就是我们六根、我们感官所接触到的世界，我们所想认为的世界，包括我们的生命，那么这个是现象。那么现象它一定是生灭的，所以这个叫做有为法。佛法里面把这个叫做有为法，是我们知道的。但我们因为我们不了解实相，所以我们就一直随着现象生灭，然后起烦恼造业，然后感召生死，就不断的轮回，不断的轮回。因为你随着生灭而怎么样，而烦恼生灭，那么所以你就会不断的轮回，不断的受苦。苦是当你有了这个业之后，你不得不受的。你有了业，业只要成熟一定会受苦，只要有轮回一定有苦。就算你很用功修禅定持戒，升到非想非非想，升到无色界天八万大劫，无色界天八万大劫不受苦，八万大劫不受苦，八万大劫寿命尽依然要掉下来受苦。而且因为那么你从无色界下来，很可能会堕入畜生道，不一定啊，但是你还是会六道轮回。所以苦有所谓的苦苦坏苦行苦，你不能离开因为无常生灭所形成的苦，因为你不能从无常得我，这个是很重要啊。所以你真正要离苦，你必须知道苦的根本因是什么。那么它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？你一定要追究苦的根本因。所以缘起就是四谛，缘起是数的说明，四谛是恒的说明，缘起就是中道，不依不依，非有非无。那么正见世间即者，非有非无，正见世间即者，知道世间生灭的原因，你不会堕入断见。正见世间，正见世间即者啊，你不会生堕入常见。正见世间，世间即不会堕入断见。正见世间灭，不会堕入常见。你不会执着世间是实有的，你也不会执着世间是断灭的。所以缘起就是中道。苦，你知道苦因是什么？你知道你想要灭苦，你知道灭苦的方法是什么？不就是苦集灭道吗？所以缘起就是四谛。那么最主要的就是什么？无我啊！这我们来讲，缘起它重点就是此故彼，此有故彼有。
我为什么会受苦？因为我为什么会受苦？缘起的最后一个就是苦，那么就是生老病死忧悲恼苦。我们把这个叫做八苦，其实是七苦。那么七苦基本上都是因为五蕴炽盛，有这个身，有这个身，有这个五蕴身，这个是从人讲，有这个五蕴身。那因为五蕴身，因为缘起的原因，它一定是无常生灭的，所以它一定会变化。变化的时候，当你执着的，那么产生变化的，你就会受苦。那么这个是一个很根本的道理，所以你一定要在无常生灭中不随着它生灭起烦恼。所以诸行无常是生灭法，生灭灭即灭现前，就是很简单的一个道理。当你因我们起烦恼的境界，不外乎是人事物，不外乎是人事物。当你因这个人起烦恼的时候，因这个人讲一句话起烦恼的时候，因这个人态度起烦恼的时候，他怎么样的话，当你执取他的话，他想什么样的话，你就升起什么样的烦恼。他什么样的脸色，你就升起什么样的烦恼。他什么样的行为，你就升起什么样的烦恼。不断的生灭，不断的生灭。当你不再注意，不再在意这个人讲什么话的时候，他的生灭你不生灭，你的苦不现前。那么这个只是一个人，但我们面对这个世间种种的人事物，种种的烦恼，你不断在随他生灭。那你为什么会随他生灭？因为你不知道无常的道理，知道无常不知道无我的道理，没有从无常入无我，你还是会受苦。好，我们先来讲这个缘起的核心，缘起的主要就是此故彼，很好记，很好记。此故彼，此故是因，彼是果。那么详细来讲，此有故彼有，此生故彼生。此生，那么就有这个生，这个生就有这个生，这个生就有这个生，此生故彼生，此有故彼有，此有故彼有，此生故彼生。好，那么如果只是告诉你你现在受苦，你为什么会受苦，意义不大。他必须告诉你你怎么样可以不受苦，到什么程度究竟不受苦。因为我们有种种的苦，这些苦灭了再来，灭了再来，这个苦灭了，那个苦又来，所以你必须把苦灭到究竟，就究竟离苦。所以阿罗汉叫什么？阿罗汉叫杀贼，把所有的苦的根源就是烦恼断尽了，所以断尽了，所以阿罗汉叫做应供，得受应受人天供养。比丘你还不是应供，是起誓，还不是应供，他是起誓。但是他因为他可以向解脱，可以证阿罗汉，所以他在因上也是应供，是这样。但是你必须要符合啊，你的因不像于果，所以应供还不是。但是因为他未来可以证阿罗汉，可以得解脱，他是人间的福田生，但还不是清净福田生啊。那这个很重要，那我们必须要自我启勉。好，我们先来看哦，缘起就是此故彼，重点告诉你你为什么会受苦，你因什么而受苦。那么还要告诉你，如果只是讲这个还不是缘起，缘起一定有两支，有因有缘世间起，有因有缘世间灭。所以佛法其实叫做灭苦之道，佛法就是灭苦之道。灭苦一定是自依止法依止啊，一定是这样。你要依法修行，如实知如实见，知法见法入法得法，必须要这样。但是你要知法入法见法得法，你必须先知道什么是法。什么是法？缘起是法，四谛是法，中道是法，无我是法。佛法的核心就是缘起，展开来就是缘起、四谛、中道、无我，基本上是这样。缘起数的说明，四谛苦集灭道恒的说明，缘起由缘起之无我，
为什么？由缘起，直接走缘起自无我，或是从缘起自无常，由无常自无我。那缘起就是中道，有因有缘世间集，有因有缘世间灭。正见世间集，有因有缘世间就会有苦，就会有。你不会生断见，你会认为没因没缘有它，因为有因有缘世间就集，就会出现苦，就会出现生死，就会出现烦恼，就会出现。有因有缘世间灭，你不生常见，因为因缘不见了，它就不再出现。所以缘起就是中道。中道在佛法上主要有两个意涵，一个就是八正道，一个叫做八部中道。那么这个是缘起，缘起就是佛法的核心。我们刚才已经讲过了，马胜比丘跟舍利佛讲，阿难跟那个比丘讲，这个是法句经里面的，佛陀跟婆罗门讲，你说什么法？我说缘起。舍利佛问马胜比丘，你师父教你什么法？教缘起。所以今天回去要好好的去看经典，什么是缘起，好好的了解，因为我们时间没办法做你详细的解释。那么再来看，那么什么叫做有因有缘世间解？先来讲这个世间，这个世间我们刚才说过，有情世间、五蕴世间、国土世间，主要是两个，有情跟国土。有情跟国土世间，佛法把这个世界就分成两大类，一个叫做有情，一个叫做无情，就是有情世间跟国土世间而已。有情有三界六道。那么国土是依有情而有的，不同的有情，国土是共业所感的。我们的国土是共业所感，共业不同的有情所感召的国土不一样。天人的国土没有黑暗，黄金铺地；鬼道的众生共业所感，业力共力所共业所感，没有太阳，都是黄昏。昏暗的地狱的国土不是黄昏，是完全黑暗。那么他所看到的都是刑具、刀山油锅，天人所看到的七宝琉璃。那么国土世间不一样，它也是缘起，但是国土世间是依有情世间而有的。所以你要天上的那些宫殿、那些七宝琉璃谁造的？没有工业所感的。地狱里面那些刀山油锅谁设的？没有工业所感的。那我们在这个世间所感召的一样是工业所感。所以国土世间虽然也是缘起的，但它重点在哪里？在有情世间。在有情世间，那有情有三界六道，或者说三界五道。佛法讲五蕴世间，五蕴是人的，其他的众生不一定有五蕴，其他的众生不一定有五蕴，无色界的众生、地狱的众生乃至色界的众生，他都不一定有这个五蕴。好，所以他讲五蕴，他主要是针对人说的，三界六道里面的人。所以佛法的核心，刚才我们讲过了，佛法的核心就是缘起，这个是佛法的核心。你既然要学佛，你既然要修行，你不能不知道缘起，不能不去观缘起，不能不去了解缘起。如果你不知道缘起，不观缘起，那么你不叫做佛弟子，不叫做佛法的人，不叫做依法修行。皈依佛要向佛学习，学习什么？学习佛怎么觉悟的，正佛所正，行佛所行，这是皈依佛。念佛就是要学佛，学佛才能成佛，这个是佛法一贯的道理。皈依法就是要依法修行。法是什么？法就是缘起，就是四谛，就是中道，就是无我。皈依身就是要以身而耳，身是什么？佛陀的圣弟子。那么我们虽然是凡夫，但是我们向解脱，有凡要什么？要入圣。那
凭什么有反入证？凭缘起，凭我善观缘起。所以这个非常重要。那归一生就叫以身合合。什么叫以身合合？佛弟子舍利佛怎么修，我怎么修？啊，因为我们佛弟子都是依佛随佛，随佛出家，依法修行，都是为了证得佛所证的，见到佛所见的，行佛所行的。那么你不了解什么是佛，什么是佛法？我们刚才讲过，什么是佛？觉者是佛，圣者是佛。觉悟什么？觉悟实相，觉悟真理。什么是实相？什么是真理？缘起是实相，缘起无我是真理。如何证得缘起无我？一八正道，一中道，一四谛。佛所觉的，佛所证的，能觉的方法，能觉的方法，所觉的真理，你必须要知道。好，我们再往底下看啊。那么世间有五蕴世间，所以我们要记得，佛法的核心是缘起，缘起就是此故彼，此有故彼有，此无故彼无，此生故彼生，此灭故彼灭。啊，那么佛法的中心是有情，佛法的核心是缘起，缘起的中心，缘起的中心是有情，不是无情，不是国土世间，不是这个世间啊，这个有边无边啊，怎样怎样，怎么样怎么样，不是，国土世间是依有情世间而存在的，所以有情的中心是什么？有情是缘起的中心，它主要在讲有情的缘起，不再讲国土的缘起、无情的缘起，这个叫气世间。佛法重点不再论是有什么世界，有什么世界，不再论这这，而在论是，因为有什么样的众生，会有什么样的世界，什么样的世界都住着什么样的众生，重点在有情。所以我们再讲一遍，佛法的核心是缘起，缘起的中心，缘起的中心是有情。有情的中心是什么？有情的中心是人类。为什么有情有三界六道？不是为天说的，不是为鬼说的。佛法不是在超度鬼的，也不是在增上天人的福报的，也不是在重点，也不是讲给地狱的人听的，也不是给畜生道的人听的。给谁听的？给人听的，给人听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五蕴六处是人才有的。佛法重点在讲身心自见跟生命现象，生命现象六道都有，身心世界五蕴六处，佛法讲，佛法对身心的描述主要是蕴处界，蕴处界，五蕴六处六界，那重点在五蕴六处啊，后来也有所谓的十八界或六界或者十二处。好，那么这个是人的身心状态。佛法就是生命现象的分析，为什么会有生有死，为什么会有轮回，身心现象的剖析。我们人是有什么？有五蕴。那么感召世界是就是促进身心，是有六处，眼耳鼻舌身意对色声香味触法。烦恼怎么起的？烦恼怎么起？那么我们具足什么？身跟心，就是物质的跟精神的，精神的分作受想行识，就讲这个，这个是人的，这个是针对人说的。所以有缘起的有情的中心是人。那么人类里面，这个主要法的重心在什么？在佛弟子，就是说，佛法的核心是缘起，那么缘起的中心是有情，有情里面的重心是什么？是人，针对人说的。佛法以人为本，不是针对鬼，不是针对地狱，不是针对他方国土，不是针对天人，就针对这个人，此时此地的人，对人说的。所以他讲的很多方法都是我们人共有的，五蕴六处啊，那么这些苦都是人共有，老病死这些也是人共有的，无色界没有老没有病。天人就没有病，只有衰相，没有病相。那么无色界众生里面也没有忧悲恼，死了之后才有。
那么所以友情的重心是人类，人类对谁说？佛陀、佛跟佛弟子多数对谁说？佛弟子说，佛弟子说，为什么？因为曾经有外道问过佛，那么你的心不平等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看你多数都是对你的弟子说，假设你平等，那么一半时间要跟外道讲，一半时间要跟佛陀讲，跟佛弟子讲，佛陀怎么回答？不是我心不平等。那么他问他，假设你有一些种子，你有三块田，那么你一块田非常肥沃，种子撒下去没有多久它就能够结出美好的果实，那么有一块田没有那么肥沃，种子撒下去它有的生长有的不生长，结的果实有的好有的不好，它结不了那么多。那么有一块田非常贫瘠，你撒下去100颗种子长不了一颗，长出来的结果也不好。好，那你有那么多种子，你要把种子撒在哪里？再笨的人都知道要撒在肥沃的田上。那么一样，佛陀为什么多数为佛弟子讲？佛法修行的第一个门槛是什么？信。信即念定慧，你要先相信。你不相信，有两者，一个我讲了白费口舌，你就不相信。你不相信，你不学习，不学习不修行，你怎么可能？我讲也是白讲。你不相信啊？所以五根五力，第一个对外道来讲，第一个要信根，相信；对佛弟子来讲，没有相信的问题。所以他讲四念处，讲八正道，讲正见，他不用先相信，他已经相信了。那么，所以不是我心不平等，是因为同样的时间，他一样是那个时间嘛。佛陀一天也是24个小时，他对这些佛弟子讲，佛弟子多数能够依之修行，那么多数能够得解脱；对外道讲，多数不修行，不修行就算了，还会毁谤你，那么反而会障碍佛法的弘扬。所以当然为什么？当然多为佛弟子讲。所以佛法缘起的中心，缘起的重心是人，人中重中之重是佛弟子，佛弟子里面多数为谁讲？出家弟子。你看佛法结起的多数都是为，当然他也为在家弟子讲，但是为什么多数为出家弟子讲？因为在家跟出家差别在哪里？在家也能解脱哦，在家依法修行也能得解脱哦，出家依法修行也能得解脱，在家出家差在哪里？出家有住持正法的责任，因为你受在家的供养，你就有住持正法，叫做专业的、专业修行的、专业弘法的，要住持正法的责任，你担有这个责任。那你不懂佛法，你怎么担这个责任？所以佛法有情重点在为人说，缘起重点在人，佛法的重中之重在什么？在出家弟子。不管比丘尼，今天贺丹的都是什么？如来家业。你不是衣服不一样而已，你不是外形不一样而已，真正的不一样是你有佛法，跟外道不一样，跟凡夫不一样，跟世间不一样，这个是你真正内在的出家相，不是外在剃头、大衣、持钵，当然这个也是，但是身清净、身如法，是为了心清净、心如法，这个很重要。每一个出家人都担负着、荷担着弘法的重责。你说那我不会说，你不用说。你表现出来的，你就可以摄受众生。当每一个人为这件事烦恼的时候，因为你深知缘起，你不起烦恼，比你说很多都有用，你就摄受它。那么你只要少讲讲的话，少少的话，重点的话，你就能够引导他见缘起，不需要读很多，也不需要学很多，
就好像你今天要来斋生，你到法轮禅寺，你知道有一排条路，你只要走一条路走对就可以，你不用一百条路都走过一遍，不需要，不需要，你只要确认那一条路，而且你走对，你就会到。当然，你要利益众生，越多条路你越好，但是你自己只要能够确认一条路，而且你能够带领你路上遇到的众生，跟你走在同条路的众生，带领他正确之度，你就是在弘法利生。那么我们再来看啊，那么所以这个重点在佛弟子，佛弟子其实佛法的重责大任在出家弟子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啊，把这个擦掉啊，才不会乱掉。好，那么缘起里面它分两部分啊，那么有因有缘世间解是什么？缘无名有形。啊，缘行有事，缘事有名色，缘名色有六路，缘六路有触，缘触有受，缘受有爱，缘爱有缘爱有取，缘取有有有缘有有生，缘生有老死。他是告诉你，缘生有老病死、忧悲恼苦、怨憎会、爱别离、求不得。那么主要是老病死。所以佛陀曾经讲，世间为什么要有佛？因为世间有老病死，其实是世间有苦。因为世间有苦，所以这一点你要正确认知。所以佛法讲四谛，就是修行的四个四谛跟中道，既是能觉的法，也是所觉的法。我们刚才讲佛法，佛是佛陀的简称，就是觉悟，觉悟不离开能觉、所觉、自觉、觉他，就是这个意思而已。能觉所觉的法，自觉觉他的法。能觉的法，四谛中道缘起；所觉的法也是四谛中道缘起。那么它都有两部分啊，苦跟集。其实苦就是苦因。好，那么这里讲缘无名有形，缘生有老死。啊，无名、形、事、名、色，所以最后有苦。那么有因有缘，世间灭。重点是有苦没有错，重点是知道苦因没有错，但是你要灭苦还必须有什么？有正确的方法。你没有正确的方法，你灭不了苦。我们现在的修行方法不离开四种：念佛、诵经、拜忏、持咒，差不多是这样了。还有其他的，当然差不多是这样，多数了。念佛、诵经、拜忏、持咒，但是。念佛，你要学佛。那你要知道佛是怎么修行的，那这个是很重要的，那因为你不知道佛法，你就不知道佛，不知道法就不知道佛。所以《阿含经》也讲，见缘起即见法。为什么？所有的佛法就是讲缘起。所以你见了缘起，你就见法；见了法，你就什么？就见佛。为什么？佛之所以是觉者，是因为他觉悟缘起。那么他说法也是说缘起，这个我们刚才反复的强调了。好，那么有因有缘，世间灭，所以重点在灭苦。佛法的重点在灭苦。如果这个苦我们没有办法灭。知道有苦没办法灭，那么也不需要佛法。知道有苦，现在灭不了，那我们也不需要佛法，因为有跟没有一样嘛。那么就是因为佛法可以灭苦，佛法它有三个特性，叫做也可以讲四个特性啊，一般讲三个，就是若佛出世，若不出世，法性、法住。法界啊，或者是法位啊，法性、法住、法界，重点是三个。法性就是它本来就这样，它本来就这样，法本来是这样，有因有缘世间即有因有缘世间灭，此故彼。缘无名有形，缘形有事，无名灭则形灭，形灭则事灭，乃至于生老病死、忧悲恼苦灭，它本来是这样，不是佛创造的，佛只是发现它。
就好像地心引力不是牛顿发明的，牛顿只是发现它。佛陀没有创造缘起，佛陀只是发现缘起。他发现这个世间的真相，看见这个生命的实相，他告诉你，那你为什么不能看见？你还缺少一些助道法。如果你的善根成熟，我一说你就能见。如果你的助道法不多，你的善根不多，就好像眼睛好的人，一点二的人啊，前面100公尺有一只狗，他就看得见了。像我这个眼睛拿起来，我1000多度，我拿起来我就看不见了，我必须要有眼镜辅助。那么一般来讲，我们的善根没有成熟到那里。真正的善根，我们说智慧，智慧的熏习不离开闻思修正。闻思修是有漏慧，正所成慧是无漏慧。闻所成，思所成，修所成，那么趋入得到正所成。你正佛所正的，觉佛所觉的，知佛所知的，见佛所见的，这个时候你就是无漏，无漏慧现起。那么无漏慧需要戒跟定，只有定，至少要刹那定，才能够引发无漏慧。所以叫你要修定，修定必须没有障碍。你不持戒，你就会有障碍，有业障，有烦恼障，有报障，你没办法修定。修了定，成熟不了智慧，所以叫你要持戒，其实是这样子来的。所以戒定慧灭，出家是什么？习灭贪嗔痴。要怎么样习灭贪嗔痴？勤修戒定慧。那还是重点在智慧。外道也有戒也有定，但是没办法得解脱。为什么？他不知缘起，不知缘，不闻缘起，不知缘起，不见缘起，不证缘起，所以他不能得解脱。所以真正的善根是什么？是智慧。好，我们再往底下看，法性、法住、法界。法住是什么？法住就是住，就是生住意灭的住，它不会变化，它一直是这样，它有恒常性，它一直是这样。2500年前是这样，佛没有出现以前是这样，佛出现了以后还是这样，佛灭了2000年还是这样，它不会改变。人觉的法跟手觉的法都不会改变，你不能说人觉的法八正道四谛。在佛陀时代，意志修行可以得解脱。佛灭后2000年了，现在末法了，你修八正道不能得解脱了，那这个就不是法住了，就是它被改变了。它因为时间改变了，佛法真理不是粒子，它有半衰期，过了多久就会衰败，都会衰败，都会衰败。不是，真理一直是这样，本来是这样，普遍是这样。法界就是什么？法住是一直是这样。从时间讲，2000年前跟2000年后都是这样。依八正道就可以得解脱，不依八正道就不能得解脱。依戒定慧就可以灭贪嗔痴，不依戒定慧就灭不了贪嗔痴。不见缘起，你就不能入圣流；见缘起，你就入圣流。这个是法住，这个法是一直都不会改变。法界是普遍不会改变。今天你是佛弟子，不是佛弟子，你是在家人，你是出家人，你是男众，你是女众，你是年轻的，你是年纪大的，你修学了30年，你只修学一天，不管。问题是你有没有具足这个法？普遍是这样，谁见缘起，谁就成为圣者。有没有不见佛，然后不见法可以见缘起的？有，辟支佛。但是他是这一世不见，不是他过去生不见。他这一生来的时候不见佛不闻法，但是因为他过去的善根成熟，他坐在树下看见树叶掉下来，他就见缘起；喝茶，茶杯掉下去，他就知道无常，有无常就知道无我。为什么？他过去已经善根成熟。所以正三果的人到五不还天也没有佛，也没有法，他为什么可以证阿罗汉？他善根成熟。他再来人间的时候，世间即使没有佛，没有佛，没有法，他也可以解脱。为什么？善根已经成熟。所以这个叫做辟支佛。所以我们重点不在遇见佛，重点在什么？能够了解法，
佛在也是为了跟你说法，所以佛要入灭怎么说？很多佛弟子不是哭得很伤心吗？佛怎么说？要智一止，法一止。重点，我就是再延个一千年，佛可不可以延一千年？可以，落一劫，多一劫，就是在一劫左右，它可以延续几千年，不是问题。宾陀罗婆罗多不是延续，它现在还在吗？它可以延续，没问题。但是佛陀说了。我要说的我都说了，能解脱的法说了，所解所觉的法我已经跟你们说了，能觉的法我已经跟你们说了，灭苦的方法我都清楚跟你们说了。你们不一直修行，我就是多住一千年也没有用。你们要依法修行，我不在，那你也可以得解脱。他很明显的是这样说，所以重点，我们遇见佛是为了要了解法，亲近善知识是为了听闻正法。听闻正法不是反复背诵就有，他必须怎么样？要如理思维，法随法行，所以这个才是入圣有的方法。佛在跟不在不是重点，重点是法在跟不在，在哪里？在你的内心，在你的观念里面，它存在不存在？它有没有起作用？你能够起作用的叫做有功德，不能起作用的叫做没有功德。为什么？功德是什么？功德就是作用。水有八种功德，是水有八种作用。那么你有这个，你一听闻了这个法，本来会生气的不生气了，本来悭贪的能布施了，本来散乱的变成专一了。本来懒惰的变精进了，它就怎么样？它就是作用，它产生作用了。你听闻这个法之后，在你内心产生作用了，让你可以觉察烦恼，让你可以控制烦恼，让你可以调伏烦恼，让你可以断除烦恼。第一个都是要先觉察我有苦，觉察我的苦从业来，觉察我的业从烦恼来。所以我第一个要觉察的就是什么？要觉察我有没有烦恼。佛陀舍利佛曾经跟一些比丘讲，那么假设这个你们跟西方比丘讲，有一些西方比丘来出家，要回去他们的故乡结相。那么佛陀跟他们，不，舍利佛跟他们，他去跟佛陀告假。佛陀说：“你去跟舍利佛告假，舍利佛会告诉你们，你们应该知道的。”这些西方比丘也是刚出家，他学了之后，他就要回他家乡去了。他家乡没有佛法的地方。好，那么这个他们就去找舍利佛，跟佛陀告完假，他就去找舍利佛了。那么舍利佛就说：“你们跟佛陀告假了没有？”说：“我们跟佛陀告假了，佛陀叫我们来找你。”舍利佛就知道了，要为他们说法。好，他就跟他讲：“你们来出家，那么你们来出家，那么你们回去的时候，很多人会问你。”那些沙门、婆罗门，那些因为他们那个地方没有佛法，他们另外一个地方很少看见出家人啊，看见佛弟子啊，很多人都会很好奇问你，像我们出家的时候，很多人问你啊，一样啊，那么他们会问你，你的师父都教你什么，你都怎么修行？那你要怎么回答？你要怎么回答？如果有人这样问你，你要怎么修行？你要怎么回答？你能够既简单又扼要的，又不失佛法重点的，告诉他们怎么修行？你佛陀怎么教你？他说你要记得，他们都不知道啊，佛陀他们都不知道，出了家也不知道了。那么他佛舍利弗就跟他们讲，你们应该这样回答：大师就是佛陀了啊，都叫大师，唯教我调伏欲贪。就调伏烦恼。那么你要怎么样调伏烦恼？你要觉察，你不觉察怎么调伏？你都不知道你这个是烦恼，你也不知道你正在起烦恼，你会灭除它吗？你都不晓得臭味在哪里，你怎么样去除？你都不晓得垃圾在哪里，你怎么样去除？没办法。所以第一个一定要先修行的第一步，知缘起。那么缘起重点是告诉你你的苦从哪里来？那么从哪里去觉察？从身心上去觉察。我有没有烦恼？所以第一步有贪知有贪，有嗔知有嗔。
然后才能少贪之少贪，少嗔之少嗔，之后能够无贪之无贪，无嗔之无嗔。好，那么这个都是从缘起里面来哦。好，那么这里法界是普遍是这样，不管你在家你出家，年纪轻的有七岁就证阿罗汉的，均提沙弥八岁证阿罗汉。那么有年纪大的须跋陀罗120岁证阿罗汉，有烦恼重的也证阿罗汉。你看贪比较重的是谁？莲花色比丘尼。莲花色比丘尼在三个大城市做过妓女，那个报复心，那个欲贪很重，他也证阿罗汉。嗔心比较重的央觉摩罗，杀了那么多人，号称999个人，我们不要给他算那么多，99个人就好了。杀了那么多人，他也证阿罗汉。为什么？愚痴比较重的周利盘陀前，3个月，南传说4个月，背不起一个偈，背不起一个修行的法句经，背不起来。身口意业不造恶，莫恼一切诸有情，正念观之欲尽空，无欲之苦当远离。就这一个4个偈，背了前面忘了后面，背了后面忘了前面，3个月背不起来。但是他也证阿罗汉，为什么？所以重点在你有没有正确的方法，有没有人指导你正确的方法？你的贪心，你的贪心有莲花色比丘尼重吗？欲贪有他重吗？你的嗔心有这个央觉摩罗重吗？你的愚痴有周利盘陀劫重吗？没有。但是你为什么不能得解脱？你为什么不向解脱？你要好好思维这个道理啊！你是可以解脱的，你必须要向解脱。你如果今天好好的思维这个道理，今生就算不解脱，你也向解脱。佛法的三个趋向，向善、向上、向解脱。向善是不堕三恶道，佛法的第一个门槛是让你不堕三恶道，往生极乐世界。阿弥陀佛第一大愿，我的国土没有三恶道。第二大愿，从我的国土离开，不会堕三恶道。佛法的第一个门槛是让你不堕三恶道，不堕三恶道，你必须要持戒。你如果犯了三大淫妄，你很难不堕三恶道。如果你有法，还可以亡羊补牢；如果你没有，像提婆达多出家那么久，修行也曾经得过神通，也有禅定，还是堕地狱。你想想，两个很巨大的差异：央觉摩罗杀了那么多个人，后来证阿罗汉。提婆达多，他杀的比较严重的，他后来断善根，杀莲花色比丘尼，要害佛出佛，要出佛身血，又破和合身，忤逆他犯了3条，为什么？他没有听闻过佛法吗？有啊，他出家不久吗？久啊，第6年就出家了。第6年佛陀回乡省亲，提婆达多、阿难、阿那律这一群人都来出家了。难陀甚至罗诃罗都出家了，他是很早出家的，第6年就出家了。佛陀有45年，他至少有40年的戒腊，最后落个地狱的下场。为什么？提婆达多没见过佛，但是他为什么在佛涅槃前几分钟他就证阿罗汉？差别在哪里？差别在如理思维不如理思维，有过去的善根成熟不成熟。我们现在就是要累积成熟，我们过去中都是有善根的。你没有善根，你不会来学佛，不会来出家。肯定有善根，你不会修行佛法，你不会遇见佛，你想跟佛出家，你想跟佛修行，你想学习佛，不会，你肯定有善根。只是善根有没有成熟，在还没有正见正上以前，你都会断善根。所以我们必须常常让我们思维缘起，了解缘起，常常观这个法，常常闻这个法，让我们的善根不断成熟。就好像你那个种那个花，要给它施肥一样，要给它拔草一样，啊，那么这个很重要。好，那么所以哈，我们再往底下看啊，这个法性、法住、法界，就是说大家一定
大家一定要有一个观念，法是法性、法住、法界，跟两千年前、两千年后没关系，跟你在东西南北哪一方没关系，跟你是男众、女众、年纪大、年纪轻没有关系，甚至跟你烦恼轻、烦恼重都没关系。为什么？你有佛法，烦恼重的可以变烦恼轻；你没有佛法，烦恼轻的会变成烦恼重。你现在是人道，人道是杂染业，叫做善恶杂染。天道是善比较重，三恶道是恶业比较重，人道是善恶杂染。但是你决定要下三恶道，还是要升人天道，还是要出三界，都在人中决定，都在人中决定。三恶道没办法决定，到了天上不容易修行，它不会造恶业，但也不太容易造善业，不容易修行。向善，它不容易向善，不容易提升啊。所以升到天上，多数会掉下来，多数会掉下来。那我们除了要向上不堕三恶道之外，我们还要向上，要提升啊，要不断提升啊。提升到哪里？提升到解脱，向解脱。所以非常的重点就是，你第一个要先有觉察的观念。所以皈依佛，向佛学习，觉就是觉悟，觉悟世间无常，八大人觉第一个，世间无常，国土为脆，四大苦空，五蕴无我，生灭变异，虚妄无主，如是观察，怎样见离生死？他不就讲这个道理吗？那么你要怎么样？除了观无常之外，你要怎么样？你要知道观内观，善智思维内观，我有没有起烦恼？这一点做不到，这一点做不到，你没有办法解脱。一定要善智观察自己有没有在起烦恼，为什么会起烦恼？我们多数都是在观察别人起什么烦恼，都是看见别人的烦恼，没有看见自己的烦恼，都是为别人不修行在生气，从来没有为自己不修行在生气。你好好想这个道理，因为这样你的烦恼，你会因为别人的烦恼而烦恼，而且你又没有察觉自己的烦恼，你又会因为自己的烦恼形成别人的烦恼。当你自己的烦恼形成别人的烦恼的时候，你就会有障道法；当别人的烦恼来形成你的烦恼的时候，你又会有障道法。你连正确的修行方法都没有，而不断累积恶业恶缘，累积障道因缘，那么你怎么可能解脱？你怎么可能修行？那是不可能的。所以你要知道啊，这个从缘起，我们说为什么缘起？缘起也是三法印哦。从有因有缘世间起，无名行识名色六处到生老死，我们知道世间无常。缘起就是必须要具足条件，所有世间的现象都是因缘条件具足，因缘条件不具足，它不会成为现象。就好像我们会出生在这个世间，表示我们出生为人的这个条件具足了。一旦不具足，你可能升天，可能升三恶道，你可能不在这个家庭，可能在其他的家庭，就是它必定是具足的。那么你从这里就知道，它没有一定是怎么样，它没有一定是怎么样。那么它不断的生灭，从无常至无我。那么你无明灭则行灭，你从这里由无我而得涅槃，所以诸行无常，诸法无我，诸法无我，涅槃即尽，这个就是三法印。缘起就是三法印，缘起就是四谛，缘起就是中道。那么这些都在怎么样？都在证无我。好，我们要赶快来讲啊。还有一个重点，现在缘起一般我们说的缘起，基本上就是十二缘起。十二缘起，十二支缘起，基本上是无明行识名色六路触受爱取有生老病死忧悲恼苦。好，那么这个是流转的缘起，基本上有两个，流转跟幻灭。刚才讲有因有缘世间起，就是流转的，流转就是生死流转，生死流转，我们叫做轮回啦啊，生死流转叫做轮回。那么一个就是
就是还灭的，还灭就是即灭涅槃，就是涅槃解脱，解脱涅槃。生死啊，啊没有生死就是解脱啊，那没有轮回啊，涅槃。涅槃是没有烦恼，没有任何烦恼啊。我们稍微把这个讲一下。那么缘起十二支里面，十二支里面，它基本上大概可以分三段。这个是生死的根源，无明形式，这个是生死的根源，就是轮回的根本。这个叫讲轮回的根本。我们为什么会受苦？根本，根本说啊。那么怎么样？我们到底是怎么样？因为我们为什么会受苦？因为有业啊。这个行可以是业，可以是爱啊。那么由爱形成的业啊。那么所以感得这个有事之身，无明。无明所缚，爱结所系，感得此有事之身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无蕴身。那么从这里到这里，四明色六入处，其实它是在讲处境细心的缘起。我们知道缘起里面主要有三个，缘起里面主要有三个。第一个，身心互为缘起，身跟心。身体不好会让我心情不好，心情不好又会让我身体不好。身心互为缘起，常常紧张的人容易得胃痛，啊，那么身心会互为缘起，啊，那么第二个心跟境互为缘起，境不外是人事物，那么它会让你起烦恼，它不会让你欢喜，它会让你生气。第三个是自他互为缘起。那么这里最重要的就是四明色六入处受，重点在这里啊。那么明色，四明色，这个是我们的五蕴身心。五蕴身心为什么会起烦恼？因为感官，眼耳鼻舌身意，面对色声香味触法，分可意境不可意境，喜欢的不喜欢的，它就会有所谓的处，根尘是，根尘是何而生处？处就是面对境界的反应，最初的心理反应，最初的心所是处，就是我们面对境界会升起自然的反应。这些自然的反应跟你观念、跟你的习气、跟你的念头有关系。那么，如果你跟无明相应，就会叫做无明相应处；你跟智慧相应，就叫做明相应处。受都有苦受，有乐受。佛陀肚子饿也是苦。佛陀走路走到脚酸也是苦，但是他不会因苦再起烦恼，不会因苦再生苦。我们会因苦起烦恼，因苦造业，因苦再生苦，这个是差别在这里。好，那么触受就有可易受不可易受，就是苦受乐受了。好，那么这里有一个重点，就是通常你如果啊，佛法的根本。佛法的根本，它在无明跟贪爱。无明中的无明是所有生死苦的根本。那无明中的无明有很多种，不知三宝，不知四谛，不知三恶，不知业报，不知因果，不知缘起，都是无明。那么无明中的根本无明是什么？不知无我，不知无我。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贪爱。另外一个就是贪爱，那么这个也是可以说是贪爱。那么这里是安爱、贪爱，逐物流转的缘起，这个是促进细心的缘起。爱取有生老死啊，就有生死。生死怎么来的？生死怎么来的？爱取有来的，贪爱。所以佛法的两个根本你要记得啊，因为我们时间不多。一个叫做无明，无明所缚，就是众生无始生死流转。无明所缚，爱结所系，长夜轮回，长夜轮回就是一直啊，死了又生，生了又死，生死死生不曾停转过，不曾停止过，长夜轮回，不知苦之本性，不知道为什么会受苦，不知道怎么样可以不受苦，所以才一直轮回。好，无明跟贪爱，所以佛法里面会讲，无明为父，贪爱为母，怎样而有众生。我们为什么出现在这个世间？看起来好像父母把你生下来，不是，父母只是个缘，
你如果要出生在这个，即使你的父母今天没有结婚，你还是会被生下来，你会投胎到其他的父母上去。为什么？你是一业轮转的，你的父母不过就是你的因缘。像佛陀要出生来世这个世间，假设摩耶夫人不在，他会投生在其他人的地方，他是趁愿而来，他可以选择，我们是没有办法，我们是一业的。啊，那么所以重点是无明跟贪爱。好，那么在几分钟我把这个讲完。那么无明里面的根本无明就是不知无我，无明里面的根本无明是不知无我啊，这个是重点中的重点啊。无明里面是不知无我，所以生死的症结是我见我爱，有我见必定有我爱，有我见必定有我爱。那么佛法从两个地方下手，一个从我见下手，断我见下手，一个从离我爱下手，从这两个地方下手。那么我见是生死的症结，无我是解脱的关键。我见是生死的症结，最初是无明，我见是生，所以你怎么离我见很重要。另外一个就是从我爱下手，贪爱，从贪爱下手，无明所缚，爱结所系，长夜轮回，不知苦之本体。佛陀反复的在说这些，那么这个是根源。那么我见这个是我爱，有我见有我所见，有我爱有我所爱。好，我见怎么样去除？通常必须做观，观无我。所以通常讲无我，佛法中的五蕴大迦摄结集的经典里面只有两部分，两大部分而已，结集那么多，只有两大部分，五百阿罗汉结集两大部分而已。第一部分就是什么是无我，第二部分就是怎么证得无我，就这样。那么什么是无我？那么什么是无我？要先了解什么是我。所以离我见的部分，大部分放在五蕴，蕴相应里面，大部分放在蕴相应里面。那离我爱的部分，爱从哪里生出来？爱从触受，从六路，内六路外六路，就是我们的贪爱从哪里？对执取，境界执取。所以如果是离我爱，重点放在六路，就是六处。当然六处也可以讲到无我。好，那么五蕴无我的部分，像经经讲的观自在菩萨，你要先观，要善智善思维内观。观什么？观无蕴无我。因为有我是一切生死的根源，所以当你照见五蕴皆空的时候，就可以怎么样度一切苦厄。其实就讲这个。好，那么五蕴里面最主要的佛陀教的方法啊，那么怎么观无我？那么第一个啊，就是常讲的啊，这个观这个色受想行识。五蕴是色受想行识嘛，啊，我们在几分钟把这个重点讲一下。色受想行识就是我们的身心结构，这个是心，这个是身。身心结构，我们说过佛法是身心结构的剖析，身心现象，还有一个是生命现象，生命现象的分析，身心结构的剖析，只是而已。好，那五蕴观色受想行识，一一观，过去现在未来，内外好丑粗细远近，这是一种。第二种是观总的来说，五蕴无常苦空无我，五蕴无常苦空无我，这是第二种。第三种比较对峙性的，观这个身心如病如痈如刺如伤，这个是染着比较重的。第四种一一的观，色如巨墨，受如水泡，想如阳焰，行如芭蕉，识如幻妄。因为我们时间不多，我们就不写了啊，我就大概跟大家讲一下，你们回去自己找，可以找得到。你们有心的话，你们自己就去找，可以找得到。好，那么这个是佛陀教的，但是因为这样有一点点复杂，色受想行识，过去现在未来内外好丑粗细远近，
或是观色如巨墨，受如水泡，想如阳焰，色如芭蕉，形如芭蕉，视如幻化，一一观。后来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，金刚经跟宝积经整理出两种比较简单的方法。因为身心里面心为主导，心是一切法的主导，心是一切法的主导，所以观心，心里面它这里分受想行识，不用你就观心就好。金刚经很有名的两种观法，它是总结阿含经的观法的，观过去心不可得，现在心不可得，未来心不可得，心不在过去，不在现在，不在未来。那一样，这个是阿含经教的，观这个色受想行识，过去过去色，现在色，未来色，过去受，现在受，未来受，现在不用，就观过去心、现在心、未来心。心不在过去，不在现在，不在未来，那心在哪里？心不存在，心是妄心。好，那么这个必须要细细的观才知道，这是一个《金刚经》总结的第一个，直接观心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就好。第二个，色如巨墨，受如水泡，想如阳焰，形如芭蕉，视如幻化，他也不用这样观，他是总观，观什么上？一切有为法如什么？梦幻泡影露电。你看，简单，简单明了，你就这样观。坐下来的时候观，站起来的时候观。修行不外两种，一个叫做动中修，一个叫做静中修。动中修就是走路惊醒的时候，静中修就是打坐睡觉的时候，基本上不外乎是这样修了。那么你就要观，你动中你也可以看到心，你静中你也可以观这个心。那宝积经的观法，三个观法，它也是总结观这个无我的，一个是一样观三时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心不在过去，不在现在，不在未来。第二个，这个心它都是观心，所以心为一切法的主导，观心是法门里面的主要的法门。那么第二个是它不在内，不在外，不在中间，叫做三处。阿含经也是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内外好丑出细远见。它今天因为它配合那个三心，就三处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内外中间，心是在内，在身内，在身外，在中间。那阿含经基本上都是你观这个五蕴无我，观这个五蕴无我。五蕴不是即蕴我，不是这个五蕴就是我，非即蕴我，非离我，不是离开这个身心之外有一个我，不是这个身心就是我，叫做即蕴我，也不是离开这个身心之外有一个我，叫做离蕴我，那也不是，也不我是什么？我就是灵魂的概念，有我就有生死，无我就没有生死，一切贤圣皆以无为法有差别。什么叫无为法？不生不灭法。什么叫不生不灭法？无我就不生不灭，有我就有生有灭。好，那么所以，你有没有知无我，有没有见无我，就关系到你有没有生死，有没有苦。那么这个它就观不在内，不在外，不在中间。那阿含经是非即蕴我，非离蕴我，非相在，相在就是我在蕴中，蕴在我中，是这样的概念。你要好好想哦，你要好好想到底现在能想能知的我在哪里，你一定要这样慢慢观。你在生气的时候，你要好好想，现在到底是谁在生气？现在到底是谁在烦恼？烦恼是从哪里生出来的？烦恼心在哪里？好，第三个，他就叫你观。你看宝积经的观法也很直截了当哦。我们可以修，真的，你不要讲啊，这个我们修不来，我们不能得解脱。可以，我跟你保证可以，不是我保证的，是佛陀保证的。佛陀曾经这样讲，你只要一这样修，你肯定可以解脱。佛陀说的。那我只是附送佛陀的话。好，那么第三个就是观这个心。一般来讲，我们的心如果起烦恼，通常不离开三种属性，叫做善恶无忌。善恶无忌，起善心，起恶心，起无忌心。好，它直接从恶里面，因为我们起烦恼的时间比较多，起烦恼的时间比不起烦恼的时间多，所以容易观察。你直接看你的烦恼是贪还是嗔还是痴。你看，简单。那么无蕴无我的就比较没那么简单。好，那么如果从我爱下手的话，如果从我见下手，你就要多闻熏习，这个道理你要懂。如果从我爱下手，爱就是从这里直取，你必须爱有主要有两种，我们的爱主要有两种，一个叫做自体爱，自体爱就是对我自我身心的染着，以及对生命延续的执着。
就是你希望我一直可以延长下去，永恒相续。那么这个叫后有爱，从不外乎爱不外乎两种，我们现在所存有的爱不外两种，自体爱跟境界爱。自体爱对自我身心跟生命延续的支取，境界爱对已经得到的跟还没得到的，已经得到的贪恋不舍，还没得到的可爱追求，就这样。那么境界爱就是对境界的染着，它不一定是你喜欢的，你不喜欢的你也执着，起嗔恨心，一直想着他，一直念着他，那个就是一种执着。你生气这个人，念念不忘这个人，只是你生起的是嗔恨心；你喜欢这个人，念念不忘这个人，生起的是贪爱心，都是执着，都是贪爱的一种。好，那你要从哪里下手？就是你起贪的时候，有贪之有贪，有嗔之有嗔，从这里下手。那么，如果你要这个是离贪爱心，就是如果你从我爱下手，你不要觉察烦恼，控制烦恼。那么，如果你从我见下手，你要觉知无我，观察无我，无应无我，非即应我，非离应我，非相在我，从这个地方下手。因为时间不多，我们只是能够重点概要的说，回去你们记得，回去你们要把你听到的、不懂的，因为现在很方便，你好好，至少你要用几天的时间，好好把它想清楚。就算你今生没解脱，因为你今生这时你专精思维，如理思维，重点在思维哦，你一定要想清楚哦。思维有三种，专精思维，每次佛弟子听佛说法或是请佛说法，他都会这样说：我闻法后独一尽处，专精思维，不放逸住。意思就是什么，我听了佛法之后，我回去没有散乱的，找一个安静的地方好好想，把它想清楚，到底是什么，我到底听了什么，它真正的意思是什么，要如实知哦。听了之后要好好的去依法修行，独一尽处，专精思维，不放逸住。所以重点在如理思维，文法大家都有，但是有没有思维，这个就差很多。有没有如理思维，就决定你能不能如实知见。所以思维非常重要。我常常觉得我们北传的佛教徒缺少如理思维，所以如理思维，佛弟子都会跟佛陀讲：我独一尽处，专精思维，不放逸住。就是我听了佛法之后，我回去找一个安静的地方，没有干扰的地方，我好好想，把它想清楚，把它想明白，把它真正了解。所以专精思维，第一个要先如理思维，然后要专精的如理思维。你如果散乱心，那个思维不够力量，那个力量不大，没有定的慧是散慧，起不了多大作用，所以要专精思维。那么如理思维之后，要专精如理思维。那但是你不能想一下子就不想了，不这样不行，这样善根没办法成熟。要我们说要纯熟，正确合适还要成熟，纯熟，纯熟就是烁烁思维，要一次又一次的想，一日又一日的想，一月又一月的想，一年又一年的想，你必须要这样，像念佛一样，若一日绕若七日，一心不乱。你只是你念的不是佛，是什么？是法。那么你要好好想，缘起是什么？烦恼从哪里升起？我怎么样可以去除？我现在有没有去除烦恼？那么我是什么？不管你要从我见下手，还是从我爱下手，你都可以要，你都必须要如理思维，专精思维，烁烁思维。这样之后，思维的本身就是修行。思维的本身就是，所以观，止跟观嘛，佛法就两个字，止跟观啊。止就是烦恼止住啊，散乱心止住啊。观是什么？智慧升起啊。烦恼不起，智慧升起，你还不能得解脱吗？你决定向解脱，这个非常重要。因为时间到啊，我们也不能讲太多啊。那真的要讲啊，那么佛陀讲了45年啊，那么大家可以回去好好看，真的要好好研究。不要枉费了今生来做人，不要枉费了今天来学佛，不要枉费了今天来出家。好，我祝福大家都可以得解脱啊，向解脱。好，那么我们合掌回向，愿以此功德，普及一切，我等与众生，皆共成佛道。好，大家请站。
很像圣象形，上问讯里，一问讯，再问讯，三问讯。我们向教授法师行问讯礼，问讯。那我们以热烈的掌声哈，来感恩我们今天法师的一个精辟的讲解。我们大家热烈掌声不断哈，恭送法师回了。